最后的一年2005年到2006年，在空军的时候，我是担任侦察机的飞行官。嗯，这个飞机大概只飞了135个小时。各位看这个数字可能比较少，但是1个小时大概就是一个起落，在战斗机飞行员来讲，所以我们 total 大概就飞了1000个起落，类似这样子的数据来估算。执行任务的时候，这飞机大概就是1个钟头、1个半钟头的时间。好，这个个人在部队的生活可能就比较简短一点，因为我相信各位对这个比较没有什么太大的可以能够连接到的地方。那2005年我从空军离开退伍之后呢，我就考上了长荣航空，转换跑道。这个挑战是我们花了从2006年到2007年的时候，我们花了1年的时间在地面上做了地面学科。那这1年的时间，航空公司会给你很多的训练，我们称作是 APQ。这个东西呢，它会重新的介绍给你，让你了解说，在民航业里面，在民航的操作里面是有一些不一样的东西。你要担任一个客机的驾驶，你所需要具备的知识，跟你以前在空军的东西可能有一些不一样。空军给你的东西是飞行的概念，然后你在学校学到的是空气动力学啊，然后学到的是一些什么飞机的基本操作啊、发动机啊这些东西。那等到你真正到了民航这个事业的时候呢，他花着1年的时间，他教你怎么样子做载重平衡，他教你怎么样子计算你的起飞速度，怎么样子了解这个起飞速度对你的一些改变。他教你怎么样子去解读你的天气，教你怎么样子去看，你怎么样子去遵循民航界的法规。那这些东西花了大概将近8个月到11个月的时间，因为我是从空军退伍的，所以呢一些基本的飞行操作概念对我来讲比较不是那么的陌生。那所需要加强的部分就是在于地面的学科。那这个东西呢，将来而后各位同学、各位伙伴，你们到了民航界的时候，这些东西你们都会重新经历过一遍所以呢，我想对你们来讲最大的挑战就是你们的学习，怎么样子开始你们的学习。我现在在香港航空，2006年到2010年的时候呢，我在香港，我在长荣航空。那2010年之后，我刚好有个机会能够到香港航空去应征。那我也很荣幸，也很幸运的能够应征到这个香港航空的这个职务。当然了，刚过去的时候我们还是副机长。经过了这个2、3年的时间，我们有机会能够挑战这个比较大家最想要当的机长的职务。所以我们就有机会拿到这个职务。这个是香港航空07左跑道，我们那一天刚好，这是1月22号，那一天天气也很冷，下雨，就把它拍起来。你看这个还1035，天气非常的冷。这个我现在目前为止我的这个整个过程，从我想飞到我现在担任机长的时间，大概只花了5到7分钟跟各位报告。我想要说的事情是说，各位可能看到的东西，是一个很简单的流程。现在说我很想飞，那你要怎么飞？你想要怎么样子进入这个飞行的事业、飞行的领域？第一个，自我强化的信念。各位，你想要当飞行员吗？很想当，我也很想当。那你怎么样子去变成这个飞行员？你现在在这个位置上，
你想的事情是，我想要成为一个飞行员，我的信念就是要成为飞行员。那我要怎么办？第一个，我要怎么样强化我自己？我的外文能力够吗？相信各位很聪明，一定是这个英文里面的佼佼者，在国内一定是。如果说我们假设进航空事业里面，一个基本分数多益可能800分，或是850分，这个一个门槛的话，相信各位都有这个机会。如果不行也没关系，现在开始我们要开始加强我们自己对我们自己的武装。那第一个就是我们的外文能力，外文能力，总结来讲就是第一个开头，因为你接近的事情是这个世界上最尖端的科技之一，那你所看到的东西是所有人的智慧结合在一起的东西。很不幸的事情是，它是用英文写的，它不是国语。那所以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必须先强化我们自己的工具。那我们有这个工具呢，它就是可以帮助你，达到你的目标的第一步。自我强化的信念还有什么呢？第二个事情是，你有什么样子的特质要在这个地方展现。除了念外文之外，这是你的第一个条件。第二个条件事情是，你在任何的时间，你愿意要去吸收你自己在你的周围的事物，你愿意要去吸收你的飞行知识，吸收你在飞行领域，或者是你想要知道的一些专门的东西，包括飞行领域的东西，包括地面领域的东西。飞行员不是只有飞行，飞行员有很多事情要开始学习。那这些东西都是可以慢慢被培养，所以一定要有一个自我强化观念。我只举一个最简单的，就是各位的外文。第一个是先开头，在民航界里面，我们有一个叫做国际民航组织，我们称为 ICAO。ICAO 现在规定，各位同学在担任民航机的驾驶的时候，你必须要有 Level 4的这个资格。那这个 Level 4取决于考试官对你的评价。那这个东西是主观也是客观。主观的东西是考试官怎么看，客观的东西是我怎么样子让我自己达到这个最少是 Level 4，因为它是4、5、6，你最少要，如果是6的话，你就是 native language 的人，你们家就是美国人、英国人，你就是讲英文的人 ，OK， 那没关系。新加坡他们不用考，因为他们是 Level 6，对不对？像我们是台湾人，我们就一定要考，因为我们的 official language 是英文。那没有关系，这个都是很简单，可以让你克服的。你有兴趣，你有那个动力，你就会想要去做这件事情。所以，就是给各位一个小小的概念。这个第一个你要自我强化，强化什么？强化你的外文，强化你自己对于这个飞行事业的里面各个领域的东西的吸收。第二个事情是，凡是计划在先的想法，凡是计划在先的想法，这也是开始你的学习。为什么呢？就是当你想要去，我讲简单的例子，就是当我们要去执行一项飞行任务的时候，我们会有什么？我们会有飞行计划书。飞行计划书包含了很多。你今天你要到，比如说我们要到香港去，我们从台北要到香港，那你会想要知道说，我今天这一架飞机我有多少客人，我会花多少油到那个香港去，然后呢，我在香港的天气好不好？如果我需要有备降场的话，备降场的油量、备降场的天气又是多少？然后我要有一些符合法规规定的油在我的飞机里面。当我降落在香港的时候，这些规定的油量，这些油量是多少？好，我们在讲的这些事情就是一个计划。计划的事情就是你要知道，你今天要去香港，你要知道你今天要看香港的天气，你要知道你要看备降场的天气，你要知
知道你要合乎法规的油量，你要知道你有什么是你的紧急备用油量，这个东西就可以帮助你做一个完整的计划。但是我只是提一个比较简单的一个内容给各位分享。凡是计划在先，你一定要是我们讲飞机，你可以 one step ahead，two step ahead。这个东西可能比较困难一点是什么？你一定要飞在飞机之前，